航转爱州。咱的看到层层的长水渡，康神旧床变色茶浓的甜食，新茶香衰含一本咱的头头熬一载，浸到在的也被转房，马里散出来，一间一间搬起托等茶墙，做茶人就等水果加捧桶的米丝，此言怒发，庸俗反土，庸俗所臭，半山茶园转身桃花叶。老茶人又交代，头水面向山外干，张周德发现一身泥色山岩香，跑出东方美名茶香蜜。山歌乐来唱啊来，年年的来唱啊。唱出了来山那个，响鼓了来响那。这里是新竹县峨眉乡，也是台湾东方美人茶的主要产地。这座茶园享誉国际，蝉联2次比赛冠军特奖。这里生产出的茶曾经创下1台斤101万的天价，也为东方美人茶开启了崭新的局面。全部抽完啦，係啊，今年遲啊度嗬，遲啊多，係啊，爭冇茶，爭冇晒冇用㗎。遠啲啊，天寒啊，今年天寒，人見到講天抽完啦。一早茶園就非常熱鬧。採茶班趕着把今年最後一批的冬茶採收起來，再過來天氣就變冷了，不適合茶樹生長。入邊係咪抽完面單嘅嗬？係噴水噴動啫。彎着腰仔細找尋茶樹的嫩芽一心二葉，他是這座冠軍茶園的主人徐耀良，也是一名製茶師。19歲就開始跟着爸爸接觸種茶，到現在已經30多年了。我這塊土地嘛，它有2甲了，台甲。當初種的時候就是不要給它太高，為什麼？那小葉蟬，比如說今天有那個風，還是南風、北風，有風就不行，可以慢慢爬到上面去覓食，就是吃那個嫩葉，因為太高啊，爬上去有風險，為什麼？風一吹，搞不好是跌倒了。所以我茶樹種比較矮一點，但是採茶會很辛苦的。新竹县峨眉北埔一带多丘陵，高约500-600公尺，而地形封闭，夏季闷热，风力微弱，再加上附近有水库环绕，水汽充足，最适合小绿叶蝉滋生繁衍。而虫害反而造成这里的茶不同于高山茶的风味。它们品种不一样，也就是100多公尺到500-600公尺，种这种品种是最适合的。你要是种那个乌龙茶，那要高海拔才用。但是相对高海拔的管理跟我们就完全相反。它小绿蝉浸湿它以后，高山茶水会断掉，就是叶脉啊，很苦涩哦。它做气发酵绝对不行，很苦涩。那相对种搅拌、种发酵部分发酵茶叫做东方美人茶，它是要有点小绿蝉滴湿过，那品质才会好，而且很苦涩，就要做发酵重一点，那茶比较好喝，香气也比较足这样。这边绿色的啊，对的，因为这个小绿蝉滴在叶面这边，这样它不会再继续成长。这个是叮到不行的严重，这个做出来其实一定是顶级的。这颗看起来不起眼的嫩芽，就是小绿叶蝉叮食过的茶叶。别看它长得丑丑的，这片叶子是徐耀良心中的宝贝。所以说，这样的茶可遇不可求啊，尤其在生态茶，其实很难啊。为什么呢？第一个要背风，第二个要有水汽，才有办法把维持这样的跟小绿蝉存活。太干燥又不行，风太大又不行。小绿叶蝉是茶园里头常见的昆虫，每年5月到7月，它都会飞到茶园来叮食茶芽，让茶叶枯萎变形。这对东方美人茶来说，它是必须留住的天使。虽然你的茶树遇到管理方面也非常重视，跟小绿叶蝉的才办存活，因为你要是
也过度管理啊，要不然就是皮不用动，该要没有用哎，造成它成长过速，它叮食的时间跟你成长的是不成比例，造成人家茶品质是不会很好。为了留住小绿叶蝉，徐耀良找尽各种方法。他以100年传统的清新大牟品种来生产东方美人茶，并回复纯人工的自然传统方式来管理茶园，以有机来维持茶树的生长。接近那个清新的品种的味道，跟那卓园花香那种接近的两种合起来就是很纯的一种香气，跟人家与众不同的。清新大牟是最好的品种，也是全世界很难找的。为什么呢？它这种品种做出来就是有蜜香，特别香的蜜味，还水果香也是一样。这个跟时间赛跑，植物成长不等人。你说要休息半天也不行，反正就是要采完才可以休息。你慢一天老掉了，做出来的味道风味完全相反，完全不一样。那叫过度成熟，这样也不行。战战兢兢在做每天安排哪边采，就这样。品管要严对我们消费型茶板交代。徐耀良形容采茶制茶是个分分秒秒都要计较的工作，因为错过了茶叶可以采收的第50天，东方美人茶的香气就会天差地远。10个人采这一点点的，去竞赛。这是顶级的颜料，顶级的这叫可遇不可求。有了60%的好原料，剩下的40%就是人为来控制制茶细节。像这样撒这个茶叶嘛一定要薄，一定要平均，不能够有的那个弄太厚，没有晒到，滋味跟香气就变不一样。所以我们皮很薄晒茶品质才有办法平稳一点。从晒茶开始，徐耀良就注重每项制茶的流程。他特别做了可调式屋顶和黑色透明布幕来控制日晒，避免天候不佳的影响。茶叶在3进3出中的日光微雕中，静静地接受太阳的洗礼，在无声中渐渐开始发酵，散发香气。这个晒清茶是第2代的，我屋顶上有黑嘛，一般正常来讲3进3出，外面晒3次，为什么你知道吗？弥补慢慢水分慢慢梗里面水分慢慢给它放出来，就是叫晒3次，3进3出。为什么？古时候人就这样晒的。徐耀良制茶功夫主要是传自于祖父，他遵守祖父坚持的制茶口诀：头水2香3外观。他不求量也不求快，因为要制作出好茶的味道，都藏在每一个细节里。第一个就是口感的感觉上要有，不要入口闻香香，入口空空的，嘴巴没有反应，那就是不好。所以说滋味摆在第一，第2呢香气，第3个就是外观比较好包装，就是要手去搓比较柔，紧结，条状紧结紧实。我爸爸教我公式，这公式这一套教给你之后，要自己去领悟。日光微雕约2到3小时后，就要移到室内再静置1小时。静置后的水分、湿度都还未达标，这时候徐耀良要开始进行长达12小时的双手翻动搅拌。翻茶翻到一个程度就好，不能翻太久，会积水，积水就会涩。所以说为什么叫渐进式，比较不要逼的搅拌，用逼的话逼到红的茶叶会受伤。它慢慢水分消失掉，就是慢慢渐进式的搅拌，它的滋味跟口感会比较好喝，而且它入口的滋味比较没有那么刺激。所以说我们就是为什么要分5道，慢慢把水分逼到叶面去，把口感把它挡住。这算是第3次完成。如果说茶是一种结合节气与科技的艺术，那么制茶师就是这艺品的创作者。徐耀良遵循古法的手工制茶，相当耗工费时，在茶产季时也要有劳老婆出动。
今天这茶好漂亮哈、哦，5个颜色，5个颜色。茶叶我现在是第4次了嘛哈，前面用渐进式方式去搅拌，这个还有是，这是可能要让10分到10几分左右，要把这个水分哈，把它兜住之后，口感才不会流失。像我们这样让搅拌这样，茶叶是互相摩擦嘛，这梗里面的含水量要逼到叶面去，而且它水分散发的非常快，尤其是你这样让很久的话，它水分散的比较快。但是呢，相对的我们要越弄越厚，造成口感才不会流失掉。双手不停地翻动搅拌，透过手掌心的热气与手感，深入叶片的深层，增加茶叶的红透度，口感也会比较浓郁。在茶具的当中，它真的茶叶为第一。茶我们都是一起在做，没错。可是家里还是有小孩要补习啦，老人家要照顾啊。对，他还是以茶叶，真的以茶叶为重。那我是尽力也是协助他。其实啊哈，我太太是会带给我福气的，没有她也没有今天，坦白讲。一起共同创业哈，非常艰难啊。我觉得很对不起她，为什么呢？从我一起吃苦啊。虽然他山上不会工作，但是给我意见哈，那是有钱也是买不到的。这间茶工厂是2003年建造的，也是徐耀良和林美如2夫妻的创业结晶。一个主负责种茶制茶，一个负责门市销售，夫妻白手起家，种茶制茶，买茶一条龙作业，把茶厂撑起来。香。那时候也是马上就怀孕了，可能我也没有办法去上班，然后就想说，我要怎么样子帮助这个人？对，然后当然他要求的是很高，可是我动作比较慢一点，可是我很用心的，还是要学，对，硬着头皮。然后我们从那时候做很便宜的茶哦，饮料茶，然后到后来真的到处碰壁，你去销售啊什么的，可能到门口人家就拒绝你，没欠得。从那时候开始以后我们才重新认知说，这个茶具真的只有东方美人才能够让我们走得可长可远。林美如原来住在新北市，年轻时是个护理师，对茶根本一窍不通。嫁给徐耀良之后，才开始学茶，现在功夫也是一流。炒精是制茶里最重要的关键，炒精的火候控制的温度，可以让茶叶停止发酵，留下真正的香气。温度不能过高，因为这个含水量低，在200度正负2度了。然后呢，这个茶哈，虽然含水量低，今天采种差不多了，但是转速也刚刚好了，不能够转太快，转太快的话，那个水分消失掉太多，会影响调型。刚开始高温是慢慢越炒越低温，这样茶最好。炒精之后，需要多一道以布包裹的2度发酵程序，再进行手工揉捻。揉捻时可以破坏芽叶的细胞组织，冲泡时容易放出茶味，也有茶叶的整形作用。揉捻完后，再进行解块及干燥、烘焙等步骤。最后毛茶制作完成，这时东方美人茶会呈现红、黄、白、褐、绿等色，白毫显著，五色斑斓。这个茶叶已经培好了，这茶面里面看起来就是有5个颜色，一个是绿色，还有个红色，还有褐色，还有黄色，这5个颜色。这是你看这个5个颜色，它的绒毛是坚挺，而且是清白的，看它均匀度非常均匀度，而且它采茶的工的细度也蛮好的。这样看起来就是一定是高香，就是高品质的颜料，是这样。东方美人茶又名碰烘得，客家人亦称之为燕峰茶或是盐仔茶。
它的茶芽白毫显著，又名白毫乌龙。相传100年前，英国茶商将此茶献给英国维多利亚女王。由于冲泡后外观艳丽，犹如绝色美女漫舞在杯中。品尝后，茶蜜的滋味让女王赞不绝口，而赐名东方美人。你要取茶了，就是我们的试茶是这样，花款的款的，你做的手臂做的品质用白。我们从这样子的泡法当中可以喝出我们可以从工序上面来改进我们的做法。每天都是，像去年做的，我们看天气的还有我们管理的，我们每年都是会有总检讨。包括儿子坐旁边也是这样做总检讨。我们去年哪边有遗失，我们现在都有做记录的。你也较雄用的呢？这个有点小，对。你较雄吼。滋润容易蜜香。对。徐耀良对东方美人执着与坚持，让他成为比赛茶的常胜军。在制茶的生涯中，得到14次东方美人茶的特等奖冠军，茶厂也获得5星评鉴。30多年来，制茶得到的殊荣，让许多海内外的行家特地跨海来抢单。国际参访团络绎不绝，连日本、香港的米其林餐厅都指定使用他们家的东方美人茶。Well, it's a wonderful chance to be here and to drink Oriental Beauty. It's quite different from any other tea in the world because the flavor palette is absolutely wide and it's a very, very special flavor. 有60%的好原料，再加上制茶师的40%细心功法，东方美人茶代表着客家人在这块土地的质朴与不服输的精神。有机会到新竹峨眉，不妨停下脚步，喝一口东方美人茶，体会代代传承的制茶工艺。行转爱中，咱的看到层层的长翠度，康神旧床变色茶浓的甜柿，新茶香衰含一本咱的条条熬一栽，浸到栽的也被转房，马里散出来，一圈一圈半基托等茶墙，做茶人就等水果加捧桶的米丝。此言怒发，庸树反土，庸树所臭。半山茶园转身桃花源，老茶人又交代，头水面向山外干。漳州的发现一身泥色山岩香，泡出东方美人茶香蜜。转夹对这个对啊，这个转速。徐维生是徐耀良的儿子，也是茶厂的接班人。22岁当兵退伍后，因为感受到爸爸的辛劳，决定回乡跟爸爸种茶。在当时，他可是新竹最年轻的茶农，就什么都做。然后你会发现我们是一条龙，那你要发现你要顾的东西太多，那你今天你是不是应该要去把这个东西拆分出来？对啊，应该有一个我们觉得是说让年轻人比较好，就是去接手的，对啊。当然我也是从基层做起啊。回乡跟着爸爸学种茶，许维生一开始显得格格不入。同学好友不是大公司上班，要不然就是自己创业，自己的职业是农夫，还真说不出口。以前都是觉得士农工商嘛，对不对？你不是做生意的，你可能很会念书，可能去做教职类，好军工教，或者是说其他类型的工作。然后你怎么也不会想说，其实就是最后我会走上农业这条路。那转速你看啊，不要停，就能给盘到个气个茶上上，茶人家茶呢，第一点数门条，第一点嘛哈，茶包胖胖，听得你啊，你啊，
刚刚好就好，波子刚刚好就好，没讲因为我们讲，我打下来天下，虽然没有很大的功劳，最下来也有苦劳，是不是这样？我今天把我的基根已经扎稳了以后，你们去接是很好接的，不要破坏掉我们的信用就好了。你把它按部就班把它做好了，也不要一步登天，你就按部就班来慢慢的经营，最后还是你的天下，是不是这样？投机的生意绝对不要做，靠关系卖茶也不要做。有个冠军老爸在旁指导，许维生很快就上手，但要制作出跟爸爸一样的风味，心理压力也不小。都是我一个人做完吧，然后做完我有时候也会觉得多尝试几个温度啊，然后我可能做出来的味道可能也差不了多远，可是就会有一些比较新的一个香气。他说怎么跟他做不太一样，但是我觉得在安全范围内，我觉得我愿意去尝试这样子，属于自己的风格，就对了。讲啊。许维生现在30出头了，思想和为自家品牌的想法上，比爸爸徐耀良还要想得更多。他找来年轻人当伙伴，成立一个年轻团队，想法创新，希望东方美人茶能注入年轻的元素。早期都大罐，150克，可能人家从刚开始我开了这一罐之后，喝到最底下的时候，可能已经变质了。那我们是不是可以想办法去缩小包装？那几年我有去，比方说去大陆做一些生意，那他们的这个包装给我蛮大的那个，也算是启发嘛。因为现在的人，你不是送多就好了，人家以为送多了，也以为这是廉价品。可是如果你送小又精致，东西好，那其实基本上很多人会比较倾向于这一块。许维生学的是设计，头脑里想的几乎是如何帮家里的茶做行销包装，但家里的茶厂在偏乡地区要怎么突破这门槛呢？那就先来拍影片吧。现在我们要准备进行第4道的这个搅拌。现在的茶青呢，都是比较小叶的，都是有着颜度比较够的。那大家都可以稍微看一下。这个我们现在当茶这位师傅是我爸爸这个是我爸爸，然后他是徐耀良先生。Hello 对，大家好。对，大家可以稍微看一下老师傅在做事的时候是比较严谨一些的，都笑不太出来。今天茶香吗？今天气候是很好，温度也蛮高的，所以说今天的茶大部分都非常的好，很香了。如果你今天不走电商的时代，那你就跟人家晚人家一步了。你想想看 Facebook、Instagram 有没有？很多人都是用社群媒体上去做一个，就是说他们形象的一个操作。那你想想看，如果今天你都不出门的情况下，那你只能仰赖只有你的手机或是电脑，让人家能够就是跟这个时代是接轨的。那你说多元的支付方式，店到店，这些我们现在全部都有，都已经上线了，这样子。经营社群媒体，加入电商行列，许维生使用这种现场的方式，获得国外客户的信赖，帮爸爸抢下不少订单。他的想法跟我们就不太一样，不管是经营方式，我太太常跟我讲，去大陆连2-3年都没有什么回收。我说你儿子，我跟他讲一句话叫什么？你儿子敢踏出第一步，就是他成功的第一步。为什么呢？去学经验不是一定要赚钱，等到有根基以后，慢慢他有发现什么东西的时候，搞不好他就是突破性的发展也不一定。其实今年跟去年是有点订单回来，我是觉得蛮不错的，走这条路是对的。你中间隔一个我们极品放那边好了，好不好？不是，这个我等一下会拿回来。我懂。对，因为你不然这样一定会搞混。
前晚还在赶制茶，隔天早上就要来展售场行销。许维生抓好推销自己的机会，带着自家的比赛茶来让客人尝鲜，也维系和老客户的关系。你喜欢喝淡还是喝浓？算浓，算浓，好，没有问题。我会比较建议，如果你要喝浓的话，对5星的就可以了。因为我自己有在外面上课，他都有讲到那个许耀良的那个茶叶啊，他的茶就是有喝，我也有喝过啦，就还蛮顺口的。可是就是因为今年，因为每一季的茶都不一样啊，所以今年的茶我们都还没有喝到算好喝的，所以就来尝尝看他的茶叶怎么样，就还不错啊。但我们最后也是说以茶会友嘛，对不对？那生意做不做其次，那当然就是相信我们家品质的人，我们可以每一年都可以供应很好的品质。但对我个人的成长来讲说，我觉得会越来越稳啦，对啊，因为毕竟我才回来，其实也5、6年而已嘛，对不对？那我针对于像现在的这个市场，我们有就是做一些市场调查哦，或者是说我们对一些，比方说现在市场现况怎么样哦，或者是整体的茶产业的情况怎么样，我们都需要去了解。比赛的第1名是特等，然后再来是头等，对，然后一路这样的2等、3等，然后3花、2花、1花。然后您可以转过来看这边后面的等级，这是1、2、3花，3花。这台机器是许维生在这一次展场的行销噱头，结合时下年轻人爱的扭蛋来碰你的运气。其实当初是我一个无聊的构想，就是我发现我们家比赛茶有剩很多的，就是样品。可是那个样品其实客人很想买，因为他觉得一整罐他买不到，因为我们家的比赛茶其实抢很快，马上就没有了。可是剩一堆样品，我又不好意思一点点卖它，因为我觉得这样也很怪异。后来我就突然说，如果我们把它放到扭蛋，一次卖5克，那大家会不会有兴趣？然后他就觉得，小老板就觉得，是个还不错的想法。然后我就说，那我们就要用扭蛋机。5星是比较我们主打的款项，5星会出现花香味，就是美人茶比较高一点的层次的味道。那再来6星就是出现蜜香味。叶仁君20多岁，是茶厂的店长，也是许维生网罗的年轻团队一员。对如何将东方美人打造年轻形象，他的鬼点子很多。因为我其实常会有很多奇怪的想法，像我之前会说，我们之前有出礼盒嘛，那礼盒里面有奇怪的那个 case， 就是那个卡的不一样的东西，我就说，我们有没有可能像 Subway 那样，就一排，就是大家你先选茶，你再选盒子，然后你再出餐，这种很奇怪的东西。我觉得他是一个非常好的老板，因为我觉得他跟我们家徐耀良老师都是这样，就是他们很愿意去听下人的想法，然后很愿意花耐心去看我们想要做什么，然後不會去反駁你。啱啱就係摸啦。摸啊，佢哋都不卡做茶，動摸下嚟啊，動摸下啊，動摸下啊。如许维生所说，来到展场就会碰到许多爸爸辈就认识的老朋友。刘金荣从小看许维生长大，现在看到他能够传承爸爸的好成就，非常欣慰。因为我是做那个茶具的，因为他爸爸以前也是做这个茶产业啊，非常的辛苦，要在这个从没有到有的话，非常的辛苦。他慢慢的在做，那个时候我们是卖茶具，他就是慢慢训练了，他也会去展场，跑展场，面对非常多的客户，他就会增加他的智慧，他的销售的能力，要怎么样跟客户对答，怎么介绍他的东方美人茶，他就是一直在那边磨练，这个很香哦，你看黄凤茶当香啊。这几年呢，其实我们稍微看一下，其实很多年轻人已经开始慢慢的往这一块趋近于年轻化这个方向走去。对，我觉得这个算是在我们看来，像我是原产端嘛，我还是要做茶、种茶、做茶嘛、卖茶嘛，对不对？让我看这个产业的时候，我觉得这个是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方向，因为它已经有开始慢慢的转变成
年轻化，就是变成说要换下一批的新血进来，但是这个我们还需要努力啊，大家一起努力。儿子在外销售，徐耀良在茶厂也不停歇。长期关注东方美人茶文化的老朋友来拜访，希望客家的茶产业要有另一种合作的思维。东方美人茶之所以会在这个区域，从三湾、狮潭三湾、头份、峨眉北埔这个区域产生，是因为是受到季节风的影响，所以这个区域的人应该大家统一，大家协调啊，大家都做同一种茶叶，以东方美人茶的茶青来做各种红茶、绿茶，都 OK 嘛，都可以，价钱都可以卖得比较好，环境就能够维护了。我小绿茶的，好，蛮多。对呀。茶是许维生跟爸爸跟家里的联系，也是跟这些老客户、老长辈们的一份情感。许维生希望这份情感能更扩大，走得更久。未来的那个经营观、经营方式，我会比较想要偏向于，就是有一个团队合作。好，我们做茶，然后山上有山上的部分，行销的部分，让整个市场可以得到定位，这样子。百年茶园在时代变化下始终如一，在坚持品质和创新下，茶园的新一代力量开始发光。